Hello L Man 嘅读者，大家好，我系 Jeffrey 魏俊生。咁我咧最近咧听过三首歌，最常听嘅咧系第一首咧就系 Yoasobi 嘅《群青》。跑步嘅时候听咧好热血嘅。我想讲咧，即系就算你好攰嘅时候咧，你一跑一播呢首歌咧，你唔知点解会忽然间肾上腺素上升，跟住咧你就会跑得好快同埋唔攰。第二首咧就系啱啱瞓醒嘅时候听。A Stranger by Nature 是 Adele 的，由那首歌就比较慢一点平一点，很啱你瞓醒的时候，即听到一些这么动听的音乐，你就会觉得我今天很舒服很开心那种感觉。其实我 S 的歌手大家都应该推荐自己的首歌。第三首歌就是我的第二首歌，遗忘了初心的歌。希望大家都是勿忘初心，keep 住做自己想做的事。遗忘了初心的我们，何时已修改恋爱观？哇 ，perfect！ 咁啊，就要去跟他说 this，thank you。